15啊，因为一个不是19吗？对，它再一个25啊，25加上40，70。对，宵夜是60就多。70，然后晚餐50。对了，少一点，然后可以少一点。所以我也就是说话说，我们做这么多，做小孩子的样子，不行，因为我们人太少了，是这样吗？他们做便当。不是，他说一个便当是50块，然后算50块。对啊，要这样讲。然后压10块小朋友打菜，对，不一样，不一样。那可以把便当，对，分量调小，然后算40块。不行，就要做10块便当，无法生存。他便当就是做50块。他们一开卡就要基本，所以是50块。对，可是我觉得他今天他是什么小孩，分量不一样，分量不一样，可是他就是很多，所以应该是。就看会多少。还是50块。对，还是50块。分量可能，反正最近其实这几天引起大家的大会有些。今天晚上也是，他上50号。没有40，应该是40啊。他只有问他晚上便当，他说拿50块算50块。好。你现在打算怎么？好厉害哦！谢谢。超强。所以宵夜要加值，分70块加50块是120，这样子。不会啊，2餐不会。一个宵夜，对宵夜是，对宵夜是可能要140块左右块。没有，那你在看我现在是。真的要改。都没有意义。那现在其他有算特别贵，好像没有。可是你有请一笔点心费，那就加点心吧，就加上点心。还是分量会太多，因为其实我们零食跟水果太多了，就还没有。那就不要苹果，不然他等很久，有那么多放。